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文婷。今天我们来到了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，叫做森林城市。非常漂亮的这一个 Golf Villa， 它是一个 landed house 来的哈。在我身后呢是我们的高尔夫球场，在这个地区呢，它有2个高尔夫球场，一个是水系和一个是沙系的。OK， 一个系列呢会有18个洞，总共加起来会有36个这一个高尔夫球的这一个洞啊。买这里的房子呢有什么好处啊？还有一个非常特别的配套会送给你，会有5年的这一个 Golf Membership。OK， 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去我们的这一个房子看看。首先呢，你可以看得到整个环境啊，它都是保养到非常好的。我们从外面进到来，整个环境它的这一个花草树木全部都是有好好的去 maintain 的。那我们常常进来有很多工人都会在修剪它的花草，所以是真的很漂亮啊。再进到来呢，我们这一个单位可以看得到它整个这个环境很漂亮的花草树木。Okay， 尤其是这一个树有吸引到我的眼球，超级的漂亮。因为这边是花园联排嘛，它的旁边这边呢都会有 maintain 到好好的这一个花草树木。OK， 有大片的这个草地。来到我们的这个车房，可以看得到它的空间呢大概可以给你停放2辆车啦。这个房子呢，它的房型是2房2车，然后是 V120， 它的这一个总面积呢是189平方米，2034 square feet。OK， 来，我们进去里面看我们这个房子的整个 layout 哈。首先呢，进到来是我们的这一个门，整个很大气，而且它会附送你这一个电子锁咯。OK， 进到来，哇哦，整个氛围感超级的好，然后可以感受到吗？就是它的ceiling height 超级的高，所以整个看起来超级的阔气。OK， 首先呢，就是它这边会围绕着大幅的这一个玻璃窗，望出去呢就是我们的这一个花园，很漂亮呀。然后整个客厅的空间非常的宽敞。再来到我们这个办桌的位置，发展商有设计一个屏风在这边，然后这边放了一个4人桌，后面呢是我们的这一个厨房的位置，厨房的位置是一个 L 型的这一个上下壁橱。OK， 这边有这一个大幅的冰箱。再来到后面这边，后面这边有它的卫浴啦，有做好干湿分离。然后镜子啊这些什么都已经是交房标准了的。来到这边呢，是它旁边大间的这一个房间，非常的宽敞啊，可以看得到非常的宽敞，整个感觉非常的好。OK， 这边还有放一个休闲的沙发，然后它这里放了一个 office table， 这里还是有很大的这个空间啦，加上这一个床呢是6侧床。OK，这一边大概有2侧的这一个位置，还有这一个衣柜啦。OK， 再带你去看我们的另外一个小小的空间。OK， 这边有一个台阶下来的，然后这个位置呢，就是我们的 laundry area， 洗衣啊，放这个烘干衣服的这一个地方啊，就在这边。出到来这边还有一个位置。这是一个天井的位置，你可以把它改造成你的 wet kitchen， 你的湿厨房啦。如果有需要做大煮的话，带你上楼，看楼上有什么。OK， 上到来呢，可以看得到它就连楼梯的旁边啊，都有一个大幅的这一个玻璃窗，提供自然的采光咯。上到来2楼呢，就是我们的主人房。主人房的空间也是超级的宽敞啊，这里放着的是一个6侧的床，这边有个衣柜，然后还有一个休闲的沙发，然后呢望出去，它这里会有一个大幅的这一个玻璃窗，
OK， 开门出去呢，就是我们主人房的这个阳台哈，望出去也是一样绿油油的整个这个风景，可以看得到我们前面的这一个高尔夫球场咯。OK， 这一个天台呢，你也是可以跟这个发展商放的东西一样，就是放这个休闲椅啊，晚上在这里喝喝小酒、聊聊天，然后再进来这里睡觉。旁边呢，这边是我们的主人房的浴室，干湿分离已经做好，而且空间足够的大了，它是方形的 layout， 然后壁砖啊这些全部做到很漂亮，全部已经是从下上到完了的。还有多一楼，我们再上去看。楼上这里有什么呢？这里也是一样，会有一个窗，有自然的采光进来。OK。出到去呢，是我们的这一个阳台，它这边有放了这一个沙发，就可以在这边休闲，然后可以做成 BBQ area。如果这一个位置呢，你想要做 extension， 也是 OK 的。这边可以加一个厕所，一个房间的。今天我们看的这个房呢，就是位于森林城市的花园田字联排，它是一个2房2车的单位啦。有兴趣了解关于这个房子的朋友们，赶快点击下方链接联系我，我是文婷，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